你既然不可跪，我就按着你跪。你还敢动手？江爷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想报警。给我上！给我把他按住！严惩杀人！江爷，您好，这里是江城治安局，请问您遇到了什么情况？江爷，把电话挂了。为什么？江爷，不要再闹了！周冉已经死了，你难道想让他死了都不得安宁吗？所以才更该报警。不长记性。喂，你好，请问您遇到了什么情况？喂，你好，请问出什么事情了？有人用遗书指控我逼死人命，地点在陆家私人会所。现在他们要求我在灵堂认罪。我请求警方核实死亡流程，必要时确认关内遗体身份。收到，请保持电话相通，我们马上出警。江爷，你怎么能这么狠？软软死的那么惨，你还要让他丝毫不得安宁！江爷，你别太过分，陆家的脸面不是你能踩的。江小姐，软软到死都在替你留体面。她做了那么多公益，救过那么多人，她没有报警，没有起诉，只在遗书里求你放过她。你为什么连她最后一点安宁都不肯给？许小姐，我有个问题想要问你。什么？你亲眼看见苏冉跳楼了？怎么不说话了？这是一个很难回答的问题吗？直播里所有人都看见了。我问的是，你亲眼看见了吗？你这是在审问犯人吗？人家都死了，你还在这里逼人？我们陆家是造了什么孽？安州怎么会看上你这种铁石心肠的女人？听听外面的声音，这就是你做的好事，陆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120出车记录呢？这个问题这么难回答吗？那我换个问题，那口棺材谁淹过？这个问题也这么难回答吗？那我再换一个问题，里面的人，你们谁确认过？你们什么都没有，只有一封写满我名字的遗书和一口从头到尾没人打开过的棺材。然后你们就弄了这么大阵仗，逼着我跪下道歉。凭什么？就凭你们脸大吗？江银，你非要报警，莫非是想威胁我陆家？我告诉你，江，
我陆家可不是被吓大的，想要用警察威胁我们，门都没有。不是威胁，是提醒。你们陆家可以在灵堂审我，但法律不归你们陆家管。莹莹，阿姨知道你也不是故意的。软软那么善良，她在天有灵，也一定会原谅你的。是啊，江银，我们两家马上就是亲家了，你只要现在认个错，给软软磕个头，道个歉，这件事儿就这么算了。只要你现在磕头道歉，你还是我陆汉州的夫人，我们两家还能继续交好。之前的一切，我们既往不咎。你笑什么？江银，你非要闹到警察面前才罢休吗？苏然已经死了，你还要让他被人查一遍？陆寒州，是你把我喊过来，遗书是你摔到我脸上，杀人凶手是你们先喊过来。现在我只是让警察来查，你急什么？江银，你找死了！不自量力！怎么不说话了？是心虚了，还是没有提前商量好话词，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了？江银，你少在这里胡搅蛮缠！胡搅蛮缠？到底是谁在胡搅蛮缠？我觉得你们应该很清楚才对。你知人知面不知心，幸好你还没有跟我家韩州结婚，我们陆家不需要你这种蛇蝎心肠的儿媳。知人知面不知心，这句话是说给你们自己听的吧？如果你们不心虚的话，为什么就这么不希望我报警？为什么就这么抵触警方来呢？江小姐，警方当然可以来，只是有件事需要先向您说明。苏小姐家属已经委托陆家全权处理后事了，今晚就会按流程转送殡仪馆。家属是谁？苏小姐的父母。他们在哪儿？国外。人死3个小时，父母没到场，遗体没确认，陆家已经能替他转送殡仪馆。我们陆家好心帮软软处理后事，你倒好，处处挑刺。家属有远程授权。授权书呢？还有，你说今晚按流程转送殡仪馆，什么流程？遗体交接单呢？接收单位呢？谁签的字？江小姐，这些文件涉及内部流程。内部流程？那你里面躺着的是不是交接簿？你连这交接单都拿不出来，凭什么转送？这些江云，你够了！软生前最爱美了，她最怕的就是难看。她从27楼摔下来，已经不成样子了。陆总不让你看，是不想让她死后还被人议论。你听见没有？我们是为了保护软软的体面。我们不想让你看，是不想让软软死都不得安宁。江银，你实在是太冷血了！我们不像你，只会用最恶毒心思来揣测别人。我们只是想让他安安静静的走，你为什么就是不肯放过他？说完了吗？我说要看了吗？我问的是死亡证明、遗体交接和家属授权，但你们4个每次都往体面上扯。10分钟的时间内，我提出的每个问题都被你们用各种方式打断，这让我不得不怀疑，棺材里根本就没有你们说的那个人。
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知道。知道你还敢胡说八道，当着软软的遗像，你居然说出这种话！张小姐，软软已经死了。她活着的时候被你逼得退圈、被选藏、被扯代言。她不报警是善良，不让她是体面。现在她死了，你连棺材都不敲，你到底还有没有心啊？江银，陆家可以不计较你刚才打了韩州，也不计较你报警，只要你低头认下这件事，一切还有转圜的余地。你听陆毅一句劝，陆毅是看着你长大的，你不是坏孩子，陆毅心里清楚。软软的事儿是个意外，你也不是故意的，我们都懂。警察马上就到，一旦闹大了，对江氏不好，对陆家也不好，对不对？我们两家马上就要办婚礼了，这个时候传出这种丑闻，念念，听一句劝，亡羊补牢，为时未晚。你现在只要诚心诚意对着软软磕头认个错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江爷，妈说的对，你跪，外面的人就散了，江氏的脸面也保得住。江银，你也不想闹到两家董事会都下不来台，对吧？江小姐，软软已经死了，你就让她安安静静的走吧。唱完了，硬的不行来软的，软的再来带刺的。4个人搭台唱戏，配合的挺默契。既然你们说完了，那接下来该轮到我。既然你们口口声声说苏软死，那从现在开始，每一步都拿证据说话。而接下来的第一步，就是先给我证据。棺材里的人到底是不是苏软？怎么回事？谁报的警？警察同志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这其实是家事，一点小误会。是啊，警察同志，江小姐和我们家软软生前有些误会，她一时想不开，情绪比较激动，所以才报警的，都是冲动。对对对，年轻人爱冲动，给你们添麻烦了，实在不好意思。谁是报案人？报案人先说话，其他人先在旁边等着。警察同志，这不是家事。有人用一封遗书指控我逼死人命，现在他们要求我必须在这灵堂之上下跪认罪。警察同志，不是这样的。现在还没有到你们说话的时候。女士，您继续。而且他们准备在没有死亡证明、120急救记录、遗体交接单以及家属授权核验的情况下，把所谓的遗体连夜专送到殡仪馆火化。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我在问你话，这位女士说的是不是真的？警察同志，这里边有误会。我没问你，回答我的问题。我们死者在哪里？苏小姐遗体就在棺内。遗体？死亡证明呢？警察同志，这是苏小姐坠楼后的医疗情况说明。我要的是死亡医学证明，不是情况说明。因为当时的情况有些特殊，流程还在补。按照你们的说法，人已经死了整整3个小时，灵堂已经搭好了，遗书也公开了，甚至连将尸体转送到殡仪馆火化的流程都安排好了。
然后你告诉我，死亡证明还在补。江爷，你非要在警察面前咄咄逼人是吗？你有必要这样吗？这位女士，请你冷静一点。江女士只是提出了合理的疑问，你为什么这么情绪激动？不是我要咄咄逼人，而是你们实在是太把这件事情当儿戏了。陆阿姨，你可能忘了，我们江氏旗下足足有上百家医院，我从毕业后就一直在管理这些医院。警察同志，我很确定死亡流程不是这样的。好了，你们不要再东拉西扯的了。现在，立刻，马上，给我把死亡证明拿出来！拿不出来，就说明原因。怎么，都哑巴了？既然拿不出死亡证明，那就开棺验尸。警察同志，你能拿出死亡报告？虽然没有死亡报告，但苏阮是从陆氏酒店27楼跳下去的。当时直播间里所有人都看见了。对，没错，直播间里10几万人都看着呢，10几万人都能作证。你们是看见他站在天台，还是看见他摔到地上？警察同志，你们别听他狡辩。江小姐，你为什么非要扣这种字名？软软最后那段直播还不够清楚吗？他哭着说你逼他，哭着说撑不下去了，然后镜头就黑了。不是跳楼还能是什么？镜头黑了之后发生了什么？你看见了？你没看见，你们也没看见。直播间内的10几万粉丝没看见。所有人都没看见。所以，警察同志，我要求核实。江女士说的没错，看见对方站在天台，不等于看见坠楼。急救记录呢？当时情况紧急。你不要说话，我问的是他。陆总喊私人医疗车送他去了陆氏合作医院，没有拨打120。私人医疗车来得更快，确实够快，快到120没记录，警方没到场，现场没封锁，唯独你们陆家的互报发得最快。你这个贱人，再在这里胡说八道，小心我撕了你的嘴！安静！江女士说的没错。陆先生，坠楼事件属于非正常死亡，按流程需要报警、保护现场、核实急救和死亡情况。你们为什么先把人带走？陆总只是心疼他，他不想让他被人围观。是的，我实在是不忍心。等一下，许曼，我有一个问题。江银，你又想干什么？你看到苏冉浑身是血的模样吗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你之前说直播黑了以后，没人看见接下来发生的事情，就连你自己也没看到啊。现在又说他浑身是血，那么你到底是看见了呢，还是没看见呢？许小姐，请你回答问题。你到底是看见了，还是没看见？警官，你们这是在审讯犯人吗？许小姐作为死者经理人，可是受害者。他要是没说谎，又怎么会怕人问？还是说你们怕他再说错话，露出更多马脚？江银，陆先生，
请你配合调查，不要妨碍公务。许小姐，我再问你一遍，是谁告诉你苏冉浑身是血的？是酒店的工作人员。哪个工作人员？叫什么名字？我当时太乱了，没记住。这位女士，请你之后配合做笔录。先确认一下，到底有没有120的出车记录？你好，市急救中心。我是江城市局，警号82323，需要核实今晚陆氏酒店是否有120出车记录。请稍等，正在查询。你好，今晚没有陆氏酒店及周边5公里的120出车记录。解释一下。没有120记录，没有死亡证明，没有报警流程。陆寒舟，你们为什么一直在绕开正常的流程？江怡，你怀疑我？我怀疑的是证据。你如果有，就拿出来；没有，就不要一而再、再而三的搞出这种幺蛾子来阻碍警方查案。警察同志，苏小姐家属的确已授权陆家处理后事。我们并没有逃避调查的意思，只是死者生前公众影响力较大，陆家出于保护死者隐私，才先做了部分安置。保护隐私，保护到粉丝和媒体都提前到了灵堂门口。你刚才说家属已经授权了，授权书在哪里？在这里。同意陆家代为处理苏冉后事，同意转送殡仪馆，同意不公开遗体情况，最后还同意尽快火化。授权内容很完整，虽然有点着急了，但程序上说得过去。警察同志，能让我看一下吗？不行，这是我们和苏冉家属之间的事儿，你有什么资格看？而且你看了有什么用？连警察同志都说没问题了。你们不让我看，是怕我看出什么见不得人的问题？你少在这里胡搅蛮缠，我们只是不想再浪费时间。你现在应该做的是给阮儿跪下认错。你看吧。23点47分，苏冉所谓的坠楼时间是21点58分，2个小时不到的时间，送医确认死亡，通知远在国外的父母，跟他们沟通，拿到授权，再传回国内，然后你们搭好了灵堂，发了讣告，还喊来了这么多粉丝，顺便把我喊到这里来认罪。陆家办丧事的效率可真高啊！江女士提出的疑点很关键，这个时间点确实不合常理。警察同志，这其中可能有什么误会？是不是误会？核实一下就知道了。请立刻联系授权人，我们需要通话核实。现在？现在。看问题。江怡，别闹了。警察核实授权人，你说我闹？陆寒舟，难道你们的授权书经不起问？拨电话，开免提。The number you have dialed is not in service. 这个号码需要核实，可能是国际线路问题。指挥中心，需要核实境外授权。这份授权需要进一步核实，在核实清楚前，遗体不得擅自转移或火化。另外，我们需要依法核验关内遗体身份，并封存后续交接流程。我们需要依法核验关内遗体身份，并封存后续交接流程。
听见了吗？警察要验棺，现在。江银，你一定要做到这一步。人不是死了吗？开棺而已，你怕什么？陆先生，请配合查看棺内遗体。陆先生，不行，软软已经这么惨了，你们还要打开他的身子？警察同志，软软生前最爱漂亮了，她从那么高的地方摔下来，已经不成样子了。求你们，别让她最后还被人围着看。我们不是公开瞻仰，只是核实棺内遗体情况，请让开。我不让！你们谁也别想动软软！妈。苏阮，性别女，年龄26，转送单位陆氏合作医疗中心。没有医院的腕带，没有警方封条，也没有殡仪馆的接收编号，只有你们陆家自己贴的标签。这是谁贴的？是医疗中心那边贴的。交接单呢？你笑什么？没什么。第一次知道人死以后，身份确认竟然是靠一张贴纸。警官，这个不要妨碍警察办案。遗体损毁严重，现场无法通过肉眼确认身份。老公，当初要是江银那个贱人非要开棺验尸怎么办？放心，棺材里面我提前准备了一具跟你体型一模一样的毁容尸体。不过江氏集团怎么会倒得那么快？那当然是我的手笔。我不但在背后推动了江氏的破产，还买通了医生，换掉了江银他爸的药，他才会突发脑溢血。他妈该不会……一个精神恍惚的女人，在马路上被车撞死，很正常，不是吗？老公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！真以为你赢定，高兴得太早。警察同志，我怀疑死者并不是苏阮。都已经这样了，还要怎么确认？江银，你还没有良心了？你的良心难道被偷吃了吗？证据呢？你有什么证据？我没有证据，但是从我进门到现在，他们从一开始就谎话连篇，没有走任何正常程序，同时一而再再而三的干扰办案。我有这个怀疑，很合理吧？你冤枉啊！我们只是想让软软走得体面一点，怎么就成了谎话连篇了？安静！联系法医过来，立刻做身份核验。怎么，只是确认一下身份，你们也怕？够了啊，够了，可我绝对还不够。我只是想让他安静的离开。离开？一个死人而已，要离开什么？离开这些难看的追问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什么？我当然是在笑你们这些人了。江银，怎么，
证明我逼死苏软的时候，一封遗书就够。现在让你们证明棺材里的人是苏软，怎么就这么难？是交接单，警察同志，这个应该能说明我们的交接流程。这份交接单反而证明了你们的交接流程不合规。怎么可能？警察同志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接收方没有签名，交接人没有签名，时间也没有填写，除了一个可笑的红印章外，没有任何其他有用信息。这只是一份无效的空白单罢了。可能是工作人员太匆忙，忘记补了。每一步都去，每一步都等着事后补。看来你们不是在办后事，而是在赶着毁尸灭迹。江银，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！什么叫毁尸灭迹？软软已经死了。我们陆家行得正，坐得直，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！软软，你怎么这么苦命啊？死了都不得安生。演，继续演，我看你们待会儿还怎么演。安静！死亡证明没有，授权书存疑，现在连交接单也都是一张废纸。这具遗体，我们必须立刻进行身份鉴定，在调查结果出来前，你们所有人都必须随时配合传唤。警察同志，难道就不能先让软软入殡仪馆吗？他已经这么可怜了。遗体可以转送，但必须由警方监督并补齐交接流程，同时封存会所、酒店和医疗车相关记录，陆家不得私自处理。酒店记录也要封。案发地点在陆氏酒店，当然要封。什么？老公，你亲手开车撞死的那女人，不会出什么事情吧？放心吧，软软，你真以为我只撞死了江银他妈？老公，你什么意思？早在撞死那个老女人之前，我就在2仙条那边撞死过人。还有别人？一家3口，已经1年了，尸体就被我藏在陆氏集团酒店我专属的总统包厢的冰柜里，安全了。陆汉州，这一世我一定会揭穿你所有罪行的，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你就给我等着吧。陆汉州，你为什么这么怕封酒店记录？难不成你们陆氏集团的那家酒店里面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你少往我身上泼脏水！泼脏水？你这种人都已经脏成什么样了，还需要我给你泼脏水？江银，警官，我要报警！江银人身攻击。4个月前，2仙桥。这个地方很熟悉吧？你怎么？我刚才说了，你们陆家做事每一步都缺，不只是办丧事的时候缺。2仙桥，4个月前。警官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4个月前2仙桥附近有一家3口失踪了。陆先生，这事儿待会儿也需要你说清楚。警察同志，棺材里的遗体，我建议现在就封存送检，时间拖得越久，有些人就越有时间动手脚。江女士，您放心好了，流程已经开始走了，法医已经在路上。陆汉州，没想到的，你的那些秘密我全都知道，这一世我会一个一个把他们都挖出来，让你身败名裂。陆汉州，没想到的，你的那些秘密我全都知道，这一世我会一个一个把他们都挖出来，让你身败名裂。接。警官，只是工作电话。接。开免提。张律，后门这边已经等了20分钟，你之前说今晚必须走，现在警戒线拉了，还按原计划吗？什么原计划？没有手续怎么走？你们不是说手续后面再补吗？谁让你联系后门车辆的？手续后面再补。看来不只是交接单和死亡证明啊。江银，放心吧，许曼，警方封存后，谁都碰不了这口棺材的，你没必要这么紧张，放轻松。江银，你
不是血口喷人。那你别怕，只要棺材里真的是苏然，谁都冤不了他，也冤不了你。后门执勤人员注意，扣住后门所有等待车辆，核对驾驶员身份。不到，你们误会了，我只是提前做了一下预案而已。预案？没有死亡证明，没有交接手续，你做的是什么预案？警察同志，我们陆家只是想体面送走软软，真没别的意思。体面？手续不全就想从后门走，这叫体面？陆总，出去！陆寒舟，人这么着急的跑过来，跑得都快上气不接下气了，你却这么着急让他走，这是心虚呢，还是心虚呢？江银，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！滚出去！没看到我们正在谈正事吗？是，站住！什么事儿？看着我的眼睛。是苏小姐。苏小姐昨晚寄存在会所的行李，行李怎么了？原本是安排了司机今晚要送去机场的，可司机刚刚打电话说他被警戒线拦在地下车库了，问行李还送不送？送去机场。尸骨未寒，行李先飞。那是他的私人物品，跟你无关。跟我无关。既然人死了，行李为什么要连夜送？怎么，你还想问责啊？陆先生，不要转移话题。谁让你进来的？外面封了，司机被拦在地下车库，然后说按规定必须让主办方确认，我才过来的。什么司机？机场专车司机，原本是送苏小姐行李去机场的。谁安排的？陈校长。警察同志，陈潇是陆寒舟最信任的助理，跟了陆寒舟整整7年了。苏然死后3个小时，他的棺材在这里，他的行李却要去机场。陆寒舟，苏然的后事怎么还排了送机？江银，别阴阳怪气。那你解释。也许是软软生前安排，工作人员没来得及取消。伯母说的确实有道理，那就看记录吧。把寄存记录调出来。昨晚20点37分寄存的行量，今晚21点58分跳的娄子的沙，提前1天寄存，死亡当晚送机场。陆寒舟，你告诉我，苏婉是预感自己要死呢，还是预定自己要走？陈潇现在在哪儿？不知道，我一直是按他的电话指令办事。不过，刚才司机被拦下后，我再打过去就打不通了，怎么也打不通，所以我才会过来。看来你的助理失联了。我会让人找的。别麻烦了，我们警方会找的。警察同志，这可能只是苏小姐生前的出行安排，突发意外后，工作人员没来得及取消，才造成这个误会。误会？那就让陈潇回来当面解释吧，到时候就能真相大白了。软软她原本就是要走的，她最近状态很差，非常差，说是想离开南城去港城疗养一段时间。行李和车都是我私下拜托陈助理安排的，陆总他并不知道细节。许曼，你确定？我是他的经纪人，我当然知道他的安排。是吗？那他是什么时候给你的遗书？昨天几点？昨天他今晚安排了这么多事情，然后准备要去港城疗养，你知道的一清二楚。可问到遗书的来源，你就记不清了。徐女士，关于遗书的来源，需要你配合我们详细说明。你太过分了！他跟苏冉情同姐妹，本来就因为苏冉自杀的事情导致精神有点受打击，你现在还这么逼问他，还这么审他，你还是人吗？你这个没有良心的女人，不要把所有人都逼死才甘心吗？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江莹，你不要太过分。行啊，那不审他，审你好了。你是个什么东西？你有什么资格审问我儿子？江林，你别忘了，你现在可是杀人凶手，你是个罪犯，你没有资格。请注意你们的言辞。江女士并不是罪犯，
关内死者身份不明，所谓的死者到底有没有死，还不一定。江女士确实没有审讯的资格，但我有。陈潇是你的助理，是安排行李送去机场，这些事儿你知情吗？苏然本来就有出国治疗的计划，我只是让陈潇保留了他原本的行程安排。保留到他死后3个小时，还让司机继续去机场送行李。陆涵州，你保留的到底是行程，还是后路？江女，我没有资格审问我。江女士的问题，就是我们警方的问题。我们也想问你到底在保留什么，请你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。联系本部，让他们立刻跟南城国际机场核实。机场那边的回信来了。机场那边确认，今晚23点50确实有一条 VIP 通道预约记录，预约备注里还有一名同行女性，而且随行行李登记信息和苏小姐寄存的行李一致。目的地呢？港城。陆氏公益基金有个境外疗养项目，就在港城，也是陆涵州一直不肯在婚前让我们江氏查的一笔账，那笔账绝对有问题。苏阮今晚要去港城，预约人是陈潇，目的地是港城。陆涵州，你还说这只是保留行程？港城有疗养中心，他只是去治疗。治疗？人已经死了，治疗行程还在，遗体要送殡仪馆 ，VIP 通道却没取消。陆涵州，你到底想让他去哪儿？涵州，别让他们把事情扯到港城，那边一闹开，我们陆家的脸往哪儿搁？陆阿姨，苏然死了，你不急着查凶手，倒先急着保陆家脸面。什么？机场那边又反馈，陈潇已经刷过 VIP 通道预约，他身边还有一个戴帽子和口罩的女人，身形和苏冉相似。机场警方已经临时拦下他们，正在核证证件。陆涵州，棺材里躺着一个机场又拦下一个像苏冉，你要不要好好解释一下，今晚死到底是谁？陆涵州，棺材里躺着一个苏冉，机场又拦下一个像苏冉的人，你要不要好好解释一下，今晚死的到底是谁？陆总，怎么不说话了？心虚了？可能只是单纯长得像而已。死鸭子嘴硬。什么情况？陈潇也拒绝说明他和那名女性的关系。陆总，陈潇失联了，但你和他的通话记录，总不会一起失联吧？江野，你有什么资格查我的手机？陆总，你没必要这么激动。我确实没有资格，我只是问你，敢不敢自己交出来？韩州手机里都是我们陆氏集团机密，凭什么给你看？我没让他给我看，我的意思是给警察看。你们信不过我，难道还信不过警察吗？陆先生，如果涉及相关联系记录，请配合提供。如果你拒绝，我们会依法调取。陆先生，请你配合。我没让他给我看，我的意思是给警察看。你们信不过我，难道还信不过警察吗？陆先生，如果涉及相关联系记录，请配合提供。如果你拒绝，我们会依法调取。陆先生，请你配合。好。警官，我没有删记录的习惯，你最好是解锁。今晚10点19分、10点43分、11点08分、11点36分，一共有4头电话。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苏然所谓的坠楼时间是晚上9点58，他死后你和陈潇通了4次电话。后事需要安排。后事是安排他进棺材，还是安排他去机场？时间11点49分，内容只有一句：
陈潇，陆总，苏小姐行李信息已录入，港城路线不变。陆先生，请不要干扰取证。港城路线不变啊，真是有趣。陆寒舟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陆寒舟，怎么不说话了？是不知道该怎么解释了吗？那不妨听听我帮你找的理由。港城路线不变，这话的意思是，就算苏然死了，也得把他的尸体打包送去港城度假。他确实要去港城，这件事我知道。寒舟，你在胡说什么？哦，你刚才可不是这么说的。我没记错的话，你刚才表达出来的意思是完全不知情吗？我最近公司事多，压力太大，加上苏冉自杀的事情，让我脑子有点混乱了，所以记错了，不行吗？哦，不管你信不信，事实就是这样。继续。苏冉最近精神状态很差，抑郁严重。她之前跟我提过，想先离开南城这个伤心地，去港城疗养一段时间。我答应了她的请求，安排了行程。警察同志，这个应该没什么问题吧？不好意思，还真有。苏冉9点58分坠，11点49分，跟了你7年，你最信任的助理还在跟你确认港城路线不变。陆寒舟，我问你，难道死人也要走 VIP 通道吗？你这是强词夺理哦！那您倒是给我个合理的解释。可能是陈助理不知道阮阮已经出事了。对，一定是这样。陈助理一直在忙着安排行程，没接到通知。陈潇不知道，那这4通电话是谁跟陆寒舟打的？鬼吗？陈潇只是在保留原有的行程，我没有让他带任何人去机场。是吗？那就等陈潇的说法。警察同志，靠你们了。江女士，机场警方正在问询，相信很快就会有结果了。对了，还有遗书。许曼，你刚才口口声声说遗书是苏冉提前放在你那里的，那就麻烦你把原件和电子稿的都交出来吧。电子稿，怎么拿不出来？我需要回去找。苏冉才刚死3个小时，你就能拿着纸质遗书第一时间冲到这里来指控我。现在让你拿电子稿和原件，你却要回去找。许曼，你是在耍我，还是在耍警察？徐女士，请你解释一下电子稿在哪里？我纸质遗书是阮阮提前给我的，电子稿不在我手里，那在谁手里？阮阮那时候很痛苦，人痛苦的时候是会反复的，她留下遗书有什么奇怪的？确实不奇怪。人确实会反复，但文件不会。警官，我觉得文件从哪儿来的就该查哪儿。遗书既然已经作为指控我的证据，那么我要求封存所有电子稿来源，包括许曼的电脑、手机、邮箱、苏汝工作室的后台，还有陆氏会所商务中心的电脑使用记录。你凭什么查我的电脑？凭什么？凭你拿出一封遗书，把我盯成杀人犯。徐女士，请你配合。看我做什么？联系网安，封存所有相关电子设备和会所商务中心电脑记录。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把我盯成杀人犯。徐女士，请你配合。看我做什么？联系网安，封存所有相关电子设备和会所商务中心电脑记录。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东风来了。
看你们紧张的，手都要抓破了吧？闭嘴！怎么就这么怕听到机场的消息？根据机场警方反馈，那名女性所持港城护照信息真实，身份名叫周绵。看吧，韩州刚才怎么说来着的？他没有让陈潇带任何人去机场，场那个人只是听说跟苏然长得像而已。安静。不过对方拒绝采集指纹，同时，机场警方还在他随身包里发现一部手机，手机壳背面贴着一张备用卡，卡主的实名信息是苏软，而且1小时前才刚通过人脸完成实名认证。人去机场，场那个人只是听说跟苏然长得像而已。安静。不过对方拒绝采集指纹，同时，机场警方还在他随身包里发现一部手机，手机壳背面贴着一张备用卡，卡主的实名信息是苏软，而且1小时前才刚通过人脸完成实名认证。怎么？陆阿姨，这就受不住了？这才只是个开始。江银，陆汉昭，事到如今，你还有什么话想说？肃静，江女士，机场警方那边已经将陈潇和周绵带回进一步核查了。不过，陈潇那边拒绝说明周绵与苏软的关系，并且坚持有权保持沉默，直到你的律师到场。陆汉洲，你的助理带着一个长得像苏软的女人，拿着伪造的港城身份，包里却装着苏软实名认证的备用卡，被机场警察拦下，第一反应不是解释，而是等你的律师。陆汉洲，就算软软没死，也是被你逼得不敢回来。是你这个毒妇逼走了他，是你害的。陆汉洲，就算软软没死，也是被你逼得不敢回来。是你这个毒妇逼走了他，是你害的。什么？江银他妈被车撞死了？哎呀，这个真是太不幸了。死得好，真是大快人心。韩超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江银他妈死了，被车撞死了。那我实话跟您说吧，江银他妈是我开车撞死的。你没留下什么把柄吧？处理干净了吗？放心，处理得很干净。那就好。陆阿姨，陆汉洲，你们一个都跑不掉，我会亲手揭穿你们所有的真面目。看什么看？江爷，一切都是你的问题。行，死了是我逼死的，没死是我逼他逃的。话都让你们说完了，既然如此，那你们想说就说吧。我选择相信警方。警察同志，关于这起案件，作为报案人，我申请从头梳理一下我的怀疑。江女士，您请说。第一，没有死亡证明，没有120急救记录，没有警方出警记录，甚至连法医的现场勘查都没有，他们就直接搭了灵堂。江女士，我都记下来了，还有吗？第二，所谓的遗书漏洞百出，时间对不上，来源经不起推敲，连许曼自己都说不清是什么时候拿到的。还有呢？第三，苏软的行李提前1天寄存，他的经纪人安排好了一切，他的尸体还没确认身份，可去机场的车和 VIP 通道却都准备妥当了。警察同志，结合以上3点，我可以得出一个结论：所有的一切都指向一个事实，苏软根本就没死，这一切都是一场针对我的骗局，是陆家在包庇他。你血口喷人！江银，若是再在这里颠倒黑白的话，我们两家从此就别再来往了。陆兄，看在我们两家这么多年的情分上，求你帮帮忙，要是不能倒啊！情分？江银逼死苏软的时候，可没见你们讲情分，跪在这里像条狗一样。你女儿呢？让她也来跪下，跪下认罪。陆兄，爷爷他不是故意的。那你就在这跪着吧。江氏破产是你们咎由自取，我陆家的钱不救杀人犯的爹。
陆老贼，前世我爸跪在你面前，你却故意见死不救，百般羞辱，我还巴不得跟你们断绝往来呢。断绝往来就断绝往来，你以为我稀罕？江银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哦，对了，还有最后一点，陆氏公益基金港城账目。这和基金有什么关系啊？没关系，这么紧张干什么？江银，你少在这里混淆视听！港城项目是公益，是慈善，跟这件事毫无关系。如果不相干，你这么紧张做什么？江银，你真的是够了，不要把不相干的事情扯进来。警察同志，你们千万别听他胡说，我们陆家做的都是善事，那个基金真的帮助了很多人。是啊，警官，我们陆家一向奉公守法，绝不会做违法乱纪的事。警官，我还是那句话，如果真的和陆氏公益基金港城项目没关系，他们根本没必要这么紧张。你这个……好了，都安静。陆先生，请立刻联系你的律师，同时警方需要你配合提供陆氏酒店、会所、医疗车以及公益基金港城项目所有相关人员的联系方式。陆先生，我会配合。早这样不就得了，非得在那边解释这解释那。江银，队长，看这个。徐女士，负责封存会所商务中心电脑的警员刚刚传来消息，他们在电脑里恢复了一个被恶意删除的文档，而这份文档的标题是“苏阮遗书最终版”。最终版。徐曼，死人写遗书还分版本啊？我……警察同志，能把遗书内容投屏出来吗？我想看看这个所谓的遗书最终版到底是什么样的。我相信你们肯定也很好奇吧？可以。肯定是伪造的，是他，一定是江银伪造的。伪造？陆阿姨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说。警察同志，在你们进行下一步行动前，我需要澄清几点。首先，从我昨天开始，就一直在忙江氏集团的事务，连轴转了一整天。这一点，江氏集团总部至少有上百个员工可以给我证明。除了人证，还有物证，我可以确保我全程都处于监控视角之下，我说了什么，干了什么，都能一览无余。然后从进入这个灵堂开始，我就一直在这几个高清摄像头的视线里，我根本就没有机会去碰灵堂内的电脑。再然后，这份遗书的内容是指控我逼死苏阮。陆阿姨，你觉得我会蠢到去伪造一份证据来定我自己的罪吗？还是你觉得在场的各位，包括警察同志，都跟你一样没有脑子，会相信这种荒唐的逻辑？最后，我明确告知你，你刚才毫无根据的指控已经构成了诽谤，我保留追究你法律责任的权利。打开吧。警察同志，能不能看一下这份遗书到底是什么时候写的？创建时间3天前，最后修改时间今晚22点17分。苏阮直播黑屏的时间是21点58分，也就是说，在他所谓跳楼后的19分钟，这份遗书还在修改。陆寒舟，我想请问一下，苏阮到底是死了呢，还是没死？陆阿姨，你说呢？我
警察同志，这份遗书被修改过好几个版本，我申请查看遗书的所有历史版本。调出版本记录。这第一版里好像没有提及我的名字啊，没有提及江林这2个字，也没有逼死、退圈、陆寒舟这3个词。看第2版。第2版多了陆寒舟，但依然没有我。看最终版。挺会改。第1版是离开南城，第2版是告别陆寒舟，最后一版就成了我逼死你们的公益女神。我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别急着不知道，修改账号还没看呢。这份遗嘱到底是谁修改的，还不一定呢。调出修改账号信息。紧张吗？登录邮箱后缀陆氏集团。最近一次登录设备是你们陆氏会所商务中心3号电脑。登录人身份慢。你想清楚再说。陆总，许妈，你最好想清楚，一个人背黑锅，可没有好下场。江爷，你这是在威胁他吗？许曼，别怕，我们陆家永远是你的后盾。许曼，别怕，别让外人吓到，我们陆家会给你撑腰的。陆家同志，打够了吧？江姨当众威胁许曼。警官，这种行为必须制止。我可没有威胁，我只是让他好好想想而已。你这分明就是威胁！大同志，你必须管管他。安静！许小姐，现在的证据已经确凿，登录账号是你，设备是你用的，修改记录清清楚楚。许小姐，现在的证据已经确凿，登录账号是你，设备是你用的，修改记录清清楚楚。我想清楚了，警官，许曼，你确定你想清楚了？警官，陆寒舟在威胁证人。陆先生，我们需要一个解释。警官，你们误会了，我只是怕许曼没想清楚。怕他没想清楚。陆总，你的怕可真是吓人啊！陆先生，请你不要妨碍证人作证，再有下次，我们会依法处理。想清楚。陆总，我想清楚，苏冉这3年的公益通稿是谁审的？港城疗养中心的宣传是谁签的？现在出了事，你们想让我一个人闭嘴！陆夫人，请你立刻退后。许小姐，你接着说。苏冉根本没死。这才刚开始就承受不住了，我前世承受的压力可比你们现在承受的大得多。打人凶手，江一去死！我没逼死苏冉，我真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妍妍，妈相信你。这才刚开始就承受不住了，这一世我要让你身败名裂。还有吗？还有什么要交代的？遗书最后一版确实是我改的，可那是苏冉让我改的。
他说只要江衍一进陆家，就会查港城。陆先生，这是最后一次警告，再有下次，我就以威胁证人罪逮捕你。他说只要江银背上这条人命，江氏就不敢再碰陆氏公益基金。港城项目，江小姐，你知道这个项目？知道。港城疗养中心是陆氏公益基金会旗下的项目，也是我们江氏和陆氏联姻前婚前协议里要查的最后一笔账，但陆氏那边却迟迟不肯给我们提供完整的账目。那只是正常的商业审计流程。是吗？那你为什么一直不肯让我碰？为什么苏冉的工作室和许曼的公关公司都从那条项目里拿过钱？以前拿患者隐私挡我，现在看来，你们挡的不是隐私，而是账。江小姐，你有相关材料吗？有。警察同志，这些是相关材料。无论是苏冉工作室还是许曼的公关公司，都收过陆氏港城疗养中心的钱，名目全部都是公益宣传和舆情维护。项目记录呢？为什么没有项目记录？是啊，为什么没有项目记录？明明钱都出去了，为什么项目记录是空着的？这个问题，我之前已经多次跟陆寒洲反映过了，但陆家一直不肯给我看完整账。单笔金额不小，名目却模糊，这些资金流向必须立刻封存查账。所以你早就在查陆氏？我是在查我婚后要接手的项目。你陆寒洲，你不是一直说我太强势，太咄咄逼人，连公益项目都要拿账本衡量吗？现在看来，我要是再晚一点查，这本账就该用我的命来折了。徐女士，江女士刚才提到的账目问题，陆氏公益基金港城项目，你作为公关负责人，经手过多少资金？请你现在给我们交代一下。我不清楚。许曼，你最好想清楚，这可是数千万的账，一旦查证，你这辈子就别想从监狱里出来了。这不是我拿的！许曼，你疯了！在这里胡说什么？我没疯，我没有疯，你为什么不哭？你被陆总喊到灵堂前，外面全是粉丝和媒体，所有人都在说你逼死他，你为什么不先解释？为什么不求陆总相信你？为什么一上来就报警验尸？为什么？这跟我们计划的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，为什么会这样？上一世我哭了，也求了，可换来的却是万劫不复的深渊。好在老天爷给了我重来一次的机会。把所有文档和账号记录立刻封存。明白。保安组注意，封存会所商务中心电脑，还有修改账号、邮箱所有备份，一个都不能漏。收到。另外，立刻通知相关部门调取陆氏公益基金港城项目全部资料。我的意思是，基金涉及患者隐私，不能随便查。陆夫人，只是查基金，你急什么？江爷，不要闹了，基金的事到此为止，现在不是时候。那什么时候是时候？等苏冉换身份到了港城，还是等江家放弃审计权？陆寒洲，你可以说不知道遗书最后一版，但你知道，他要去港城，知道棺材必须赶在警方前送走，也知道港城那本账不能落到我手里，所以
你并不无辜。从这一刻起，没有人再敢说那是遗书了。队长，机场最终核验出来了。陆先生，周眠的随身手机里有苏冉私人账号的登录记录。除此之外，会所后台监控也调出来了。今晚，一名与苏冉身形相似的女性在会所换装离开。除此之外，陈潇也承认了 ，VIP 通道、行李登记、港城路线都是按你的要求保留的。另外，关内那具所谓的苏冉遗体，初步确认来自陆氏合作医疗中心，是一具原本应该入库登记的无人认领遗体。按照记录，4个小时前被违规调出。也就是说，关内遗体不是苏冉，苏冉涉嫌假死。终于查清楚了，棺材里的人不是苏冉，苏冉活得好好的，我现在应该不用跪下磕头了吧？江野，我不知道许曼会把事情做成这样，我只是答应过苏冉帮她离开。陆寒舟，你说的这些话现在都已经不重要了，我只知道你从头到尾都知道，他苏冉要假死，这就够了。江野，江氏不能撤资，港城项目也不能交出去，我们陆家经不起这种丑闻。陆夫人，苏冉死没死我不急，我有没有被冤枉你也不急。现在轮到陆家出事，你就坐不住了。江野，妈的，闭嘴！你们陆家所有人今晚每一步都没把我当人看，用一封假遗书，一具假尸体把我定成杀人犯，把全南城的粉丝、媒体都喊到这门口骂我，然后逼我跪在这里磕头认罪。陆夫人，你说陆家经不起丑，那江氏经得起。你要做什么？江总，通知董事会。好的，您说。第一，终止江氏和陆氏公益基金的一切合作。江银，你敢！第二，港城项目资料全部移交警方和监管。江野，不要冲动。第三，同步公布江氏与陆氏解除婚约声明。江野，明白，江总，我立刻去办。你一定要做到这个地步。今晚你们每一步都没觉得自己过分，把我喊到灵堂前没觉得过分，让粉丝在外面骂我杀人凶手没觉得过分，用一具假尸体逼我下跪认罪也没觉得过分。现在轮到我退婚，你觉得过了？江野，相信我，我没想过让你坐牢，我只是想让事情过去。我知道。你只是想让我退一步，退到灵堂前认错，退到江氏不敢查账，退到你们所有人都体面。
可我凭什么退？根据现有证据，苏冉涉嫌假死，陆家多人涉嫌包庇、伪造证据、妨碍公务，把他带走，移交进一步调查。警官，我只是按陆总的吩咐办事。有什么话，回去再说。陈潇和周眠，机场警方已经立案。陆氏合作医疗中心、会所商务中心、港城疗养项目，全部封存核查。陆涵州，你也得跟我们走一趟了。我跟你们走，但在我的律师到之前，我不会说任何话。这是你的权利，带走。江云，你给我等着！放心，我不会给你这个机会。警察同志，我要举报陆涵州肇事逃逸。江一，你给我闭嘴！4个月前，成华大道2仙桥。闭嘴！给我闭嘴！之前还没让你长记性是吗？江女士，你刚才说4个月前成华大道2仙桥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他肇事逃逸，撞死了3个人，尸体不出意外，应该被他藏在2仙桥附近那所陆氏酒店了。江夜，你，陆涵州，别在这里你了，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你想说什么，去跟法律说吧。江总，这是最新的情况汇总。昨晚周眠和陈潇在机场被警方带走，苏冉的真实身份也被核实。第二天，也就是今天早上，苏冉涉嫌假死、伪造遗书和恶意诬陷的消息已经传遍全网。截至目前，苏冉工作室的社交账号已经全部被封停，所有代言方和他参与的公益项目都在今天早上发了解约函。许曼的公关公司也被查封，陆氏合作的医疗中心，所有违规调出无人认领遗体的相关负责人已全部停职接受调查。陆氏公益基金的港城项目也被监管部门正式接管核查。陆涵州被暂停了在陆氏集团的一切职务，且被控告肇事逃逸以及谋杀等多项罪名。还有，陆氏董事会也发布了紧急公告，暂停了陆涵州对港城项目和公益基金的一切权限。退回去。明白。那我们准备的追责方案还照常进行吗？照常。不撤诉，不和解，不接受任何私下道歉。